講到購買深容海味，很多人第一時間都會想到上環一帶的海味街。那裡的深容海味店開到成行成市，是香港最大的深容海味乾貨集散地。當中文咸東西街一帶就被稱為是南北巷，已經有過百年的歷史了。所謂的南北巷並不是指單一的店鋪，而是講緊上環從事南北兩線貿易的商行。其中南線是指經營東南亞各地土產和食品，而北線就是指經營內地藥材、茶葉等等的出口貨。他們最初在文咸街發跡，之後逐漸擴展至其他的街道。今日南北巷的範圍已經很模糊，一般人都將西環永樂街以西一段專賣海味藥材的地區統稱為南北巷，但是原來正牌南北巷只是得一條街，以前叫做南北巷街，現在改稱為文咸西街。第一間從事南北巷生意的店頭叫做元發巷，元發巷主要是經營米業，可惜經營了80多年之後，在1933年揭業。當年的南北巷街配備齊全，擁有自己的水車，即是救火車。聽說當時全香港只有3架救火車，南北巷就佔用了1架。除此之外，更加有羅庚館，即是現在的護衛局，更年都荷槍實彈保衛南北巷街。目前羅庚館由文咸西藥管理，仍然有5個護衛員執行任務。這位黃田先生今年78歲，已經在文咸西街巡邏了幾十年了。很多人都以為南北巷主要是經營藥材，其實這裡所經營的貨品多到不可勝數的，由南洋的樹膠、椰油到中國的豆類、雜糧，由食品到工業用品都包羅在內的。南北巷顧名思義就是經營南北兩線的物產。南當年是指南洋一帶，好像馬來西亞、新加坡、泰國等，後來更加兼營日本、台灣的土產。北就是指輸出中國沿海和華北一帶的產品去南洋，故此叫做南北巷。嗰生藥材業以前在南北巷嚟講是相當一枝獨秀的，不知而家嘅情況又係點樣咧？就而家咧就經營是困難啲啦。以往咧就係由中國的出口部啊，即係貿易部咧統銷嘅，就控制個價格同埋嗰啲貨物嘅規格。我嗰啲貨物咧就係嚟到咧滑一啲，咁啊所以做起上嚟咧就容易經營啲。但是自從中國的貿易的政策改變了之後呢，就因為它自由貿易啦，咁有很多啲水貨啊，帶落嚟嗰啲啊，或者有些走私啊，咁樣嚟到香港呢就衝擊到個市場，咁誒變咗咧就係嗰啲經營方面呢就係有啲個別有啲困難。南北巷是香港最早期的華資轉口貿易行業，早在1851年前已經存在。除了經營南北兩線貨品貿易，南北巷亦都兼營貨幣兌換、貨運保險和匯款等的業務。多年以來，他們的生意主要是以批發為主，零售只是佔少數。在時代的變遷底下，南北巷亦都不斷改變，一起看看他們在上個世紀80年代的情況。南北巷有一個名稱叫做九八巷，原來當時有些行號主要是代客對貨，900抽傭，即是說每100元抽傭2元，所以叫做九百行。南北行公所更加定有行例，例如要加店傭，又例如驗金出貨就可以享受99扣現等。在100多年的歷史裡面，南北行也都經歷過不少的興衰。戰後初期百廢待舉，南北巷一度興盛，但是自從1951年開始，美國執行禁運，貿易受到限制，南北巷因而亦處於最低潮的時期。
好似本港嘅其他地区一样，南北巷一带亦都在急剧改变之中，新式嘅洋楼不断兴建，但系老字号仍然屹立不倒。例如呢间利源长号已经响呢度经营咗七八十年噶啦。除此之外，南北巷嘅若干传统仍然保留，例如古色古香嘅黑漆金字招牌，商号大多数称做某某行，古老嘅柜台仍然可以见到，好多货物嘅买卖仍然系用开盘嘅形式，贸易双方都系唔用口喊价，而系以算盘打出价钱，价高者得噶。大部分嘅行号都系以批发为主，零售嘅只系少数。本销市场虽然相当大，但系大部分仍然系以外销为主噶。例如呢啲燕窝，由泰国、印尼等地运到香港，经过加工就会输去美加噶啦。南北巷嘅历史虽然悠久，但系目前本港工商业都渐趋现代化。古老嘅南北巷，佢嘅经营方法有冇改变呢？咁以当归为例呢，就以往咧一向都系要靠太阳，咁而家咧就系发展到咧就唔需要用太阳噶啦，我哋可以用一种抽湿机，然后将嗰种当归咧就抽干佢，抽干佢之后咧就用以往咧将佢要挫白皮，挫白啲皮啊，而家都系一样要挫白啲皮嘅。以往挫白啲皮咧就系用人手搵个袋啊咁样两个人嚟到咁样用人力。但係而家咧就用唔計啦，用機器嚟到攪白佢啦。啊，攪白佢之後咧，咁又係慳咗好多人力，同埋邊夾快咗好多。又關於切片方面咧，就以往咧就係用一啲雜啊，而家咧就唔使，就有嗰種機器咧，就佢自動可以拎啲當歸落去咧，佢就會雜成一片一片咁啊，好快速咁樣就可以雜得到出嚟。